开始啊，今天咱要做一个 logo，这个 logo 名叫绝对轻，然后翻译是我在百度翻译的 absolute，还就是轻的意思应该是。然后轻呢，然后咱们化学符号就是 H，大写的 H，然后咱这个 logo 就结合它这个化学符号做变形，用这 H 做变形。首先，然后这个原文件我还是按照之前的方法，把每一个步骤都保留，然后上传到公众号。先把 Ctrl+L，Ctrl+T 换一下字体，这些先不用的都关闭，把咱们操作空间变大，Ctrl+T 把这字符拿出来。这个什么链接也不用，给它先回去。H 换个字体，换一个，哎，就换这种黑体的，啊，方便咱们对它变形。第一步，文字已经我改好字体了，用的是造字工坊的，这个问题不大啊。这定稿或者是咱们马上定稿之前，就是咱们最后 logo 做好之后，咱文字还可以对字体做调整，做到造字工坊认不出来它。首先先把它那个转取之后，然后把这个中间这个连接的删掉。连接这个用形状是用形状生成器吧？不是 Shift+E 啊，用的是橡皮，把这里边这个连接这个位置删掉，选点，然后直接这个里就可以把点删掉。这时呢就剩下两个例รู，然后把它改成圆的，Ctrl+B，然后变成描边，描边加粗一点，4改成4的描边，然后让它俩挨上，Ctrl+D 挨上，群组取消群组，选中一个，然后挨上，不是离远啊，是挨上，先挨上了，但是它这个里边这个轮廓线，这叫应该叫轮廓吧，还没挨上，咱们需要把它选成这个，改成5R，因为这个它描边是4毫米，里边2毫米，外边2毫米，咱们把这个都去掉，还不行，改到-4，让它轮廓线接上，这样，这个行之后，然后咱们中间再画一个示意，要做什么样呢？大概是这样，让它做一个复形，相当于是啊，这样给它做一个复形，复制出一个，现在把它的高度咱把它调低一点，这个现在情况是要缩放圆角，再回去，圆角缩放圆角，点，咱们直接调点，用 A 把点选中，尽量不要破坏它的圆角，因为这个咱们还这个咱不要破坏了，你看跟它我那么压缩，它就缩放不了了。然后咱们是通过调锚点让它高度减低，高度大概这样。然后外边咱们需要画一个轻的，给它画一个外圈，让它饱满一点，要不单独这一个符号有点单调。圈放好，然后再复制一个。现在这个大致的结构就已经出来了，和咱们想要的呢，也和咱们最终想要的样式也基本上有了。咱们需要调整一些细节，把有一些有地方有该连的连，该断的断，让它增加一点小细节。这一步是复制出来。好，现在它描边是4，描边都是4，咱可以把它转一下轮廓，Ctrl+Q，Ctrl+Q，Ctrl+K，和对象扩展啊，Ctrl+Q，把这个线改成面，然后这个调低一点，用
选中用形状生成器把这里这样，这个 H 就出来了。但是这个 H 呢有点这个横有点太高了，往下一个，它往上一个。我量一下这个里边是到底多大？里边是这 B 里边是宽是5.5，算5.5，高度也改5.5，然后咱们把这里给它也是5.5，让它接上，这里往上拉，接上啊，让它这个宽和这个接近。现在呢，咱们要增加一些细节，然后在这里给它改成白色，这个至于前边啊，看一下，大概就是这个意思。但是需要怎么做呢？把它肯定复制一个 Ctrl+F1，然后和它对齐，对齐之后对没对齐？看一下，对齐了 ，Ctrl+K，然后选中。如果这样，咱们就可以把它选中这个扩大的外轮廓和这个需要减的一个位置，直接把它剪掉。然后它这里剪掉了，然后同时把这里留出个边边，弄出来 Ctrl+F1，然后再对齐回来，对齐了。选中这两个，它就重合了吧？选中这两个，我给你看一下它不重合是什么情况。就这样，两条线，再选中这个，然后把这个裁剪的这个东西给它扩展，然后把这个的剪掉，这样它就稍微有个变化。然后进行再下一步，咱们增加一些小气泡 H， 不是这个 H 就是氢的意思，就是氢气，上升的小氢气，增加一个实的，然后外边再增加一个虚的，就是改成描边，边改成2。因为今天干了一天，脑袋有点疼，要不然今天是要做那个包装的一个案例的，但是脑袋疼，然后还有点时间还来不及了。做一个包装，至少一个包装连平面带效果图一个就得将近1个小时。今天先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小 logo 的案例，然后大概明天吧，明天又开始继续做包装的，因为今天周日，然后活还挺多，没闲着今天。先简单做个小 logo， 大概这样，这个往下一点，把这个也给它边给它改成 Q， 也改成面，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方法。先画一个图形，如果你心里有数的话，直接可以画一个矩形，然后矩形改成边，然后中间画一个框之后把它扩展，然后这个叫什么了 ？Ctrl+F 偏移路径，给它稍微偏移出来，然后裁切出一个小细节，然后在下一页之后就是增加一些小圆儿，然后把这里也是用偏移路径把这个面剪切出了一个小豁口。然后呢，现在在下一步就是基本完成了，咱们现在再找一个样机，做一个模板，做一个展示，今天的工作就可以完成了。咱们看一下样机啊，找一个以前用过的。9分钟，争取11、2分钟完事儿。然后这个我看一下时间啊，这个9分钟、10分钟之后的就是做样机了。如果你是做过的话，就是会用样机 Photoshop 的样机就可以，后边不用看了，随便找一个。
就这个吧，还得改颜色，用这个吧，做个烫金效果。我这会用样机就可以关闭了啊。原文件还有这个样机文件，我会上传到我的公众号，公众号可以在微信里搜设计师送油菜，或者搜叫 AICCDPS， 这就是我以前常用的软件。现在我主要 3D， 我主要用的是 Blender， 因为那个 CCD 吧，我用 OOC 渲染器，OOC 渲染器，我的用 OOC 渲染器有什么弊端呢？我这用的都是破解版的。然后呢，破解版现在只能用到3.07的 OC， 只能搭配那个 R19 CZ R19使用，然后有些新功能都用不了，所以我后来我就转到 Blender 里了。咱看一下这个效果图就做好了啊。好，这个今天的小视频就做到这儿啊。需要原文件或者是其他视频的原文件，可以关注公众号。谢谢啊。